买了23层的一个房子啊，我现在呢都快抑郁了，真的是特别后悔想卖掉啊。3年前呢，我是买了这个房子，因为当时呢是第一次买房，什么都不懂啊，对房子的一个认知呢，完全就是听这个中介的一个介绍。我不知道当时是被中介忽悠了，还是说中介呢他也没有什么经验。关键呢住进来之后呢，就跟他说的呢完全是两种情况。当时呢他说呢这个楼层属于一个黄金的楼层，前面呢就是一个马路，没有任何的一个遮挡物嘛。包括住得高，采光好，视野开阔，而且楼层这么高，马路上面的一个车流声呢，根本就是听不到的。夏天呢，也不怕有什么蚊虫了、蚊子了什么飞进来啊。反正呢，他的意思就是这个房子基本上全部都是优点，一个缺点都没有跟我说。我也就是这样稀里糊涂的就把这个房子给买了。结果呢，住进来之后呢，所有的缺点呢，那是通通都被我亲身给体验了一遍，体会了一遍啊。现在想想了，买这个房子真的是后悔死了啊。我呢今天就跟大家说一说这个房子呢到底都有哪些缺点吧。那首先第一个就是噪音呢那是非常的大，我是真的没有想到啊，就是除了夏季，其他的3个季节呢风声会这么大。我睡觉呢又非常的轻，睡眠质量呢一直不怎么好，晚上那个风声真的是吵的我根本就睡不着觉啊。把这个窗户打开吧又非常的冷，关上这个窗户嘛，这个风呢就会被从这个窗户缝的一个地方传出来啊，然后特别的一个刺耳，那个声音呢真的是让我崩溃，特别是那种打雷下雨的一个天气，整晚的睡不好觉啊，白天呢又没有什么精神，我都感觉自己整个工作的效率都下降了。那第二点让我最难以接受的就是等电梯啊。我们这个楼呢，一个楼层基本上是2梯4户嘛，刚住进去第一天，我早上上班呢就迟到了，还被扣了200块钱的一个工资啊。本来呢我起床的一个时间呢是来得及的，结果呢光等这个电梯都等了将近15分钟，真的是一点都不夸张啊，整整15分钟啊。因为我当时着急上班嘛，一直看着这个手表嘛，我是真的害怕迟到，我怕迟到之后呢又被扣工资。后来呢我基本上每天都是提前半个多小时都出门了，即使是提前呢下楼一趟，基本上差不多最少也要花个8、9分钟啊。电梯的一个下行过程当中，几乎呢每一层都要停一下，每一层都要停一下，每一层呢都会上来人，还有些楼层呢根本就没有人，但是呢也会停，也不知道到底是谁按的啊。而且呢电梯呢每次下去一趟，里面的人呢都挤得是满满当当的，空气也不怎么好，真的是什么味道都有啊。坐一次电梯感觉都是耳鸣头晕的一个感觉啊。除了那种挤电梯，还有一次就是小区里面是突然停电嘛，好像是因为外面施工，不小心把那个电缆给挖断了，抢修呢至少是需要2个小时。我当时呢正好是下班回来嘛，就是这么长的一个时间，我肯定是没有地方去了，于是呢我就打算就是爬楼梯上去算了。本来以为呢没有多累，但尴尬的是呢，就是我爬到那个10多层就根本爬不动了，气喘吁吁啊。但这时候肯定下又下不去了，只能够咬着牙继续往上爬。结果第二天起床我浑身都是痛的啊，尤其是那个腿根本就抬不起来，走路都开始打哆嗦。过了1个星期了，这股劲儿呢才缓过来。那第3个缺点就是这种楼层高了，水压真的是非常的小。你像平时那种洗菜做饭，就是不能抢在那种高峰期啊，否则呢看到那个小水流跟那个老人一样，都是急的非常的急人，就更别说在家里面洗澡了。平时我洗澡基本上都要等到晚上10点以后，因为那个时候整栋楼用水的人就比较少嘛，否则的话呢，那洗个半小时了，那有可能你身上那个沐浴露呢都是冲不干净的。第4点就是总能感觉到整个楼是在晃啊，可能是因为风太大，或者是楼太高，还是怎么的。反正呢，我每次只要靠近阳台的一个窗户，我往下看，我都感觉呢整栋楼都是在晃，感觉呢自己都是在瑟瑟发抖。所以说我平时呢根本就不敢离阳台，或者是不敢靠这个窗户太近啊。因为呢一旦走近我就忍不住往下看嘛，看完之后呢又感觉非常的迷糊，就感觉自己站不稳了。虽然说呢高层呢视野好嘛，但是我根本就不敢去阳台，有这么好的视野又有什么用呢？我也不知道是我自己的一个问题，还是恐高的一个表现啊。那第5点就是一个安全问题了，我也是住进来以后才学到了，就是现在普遍的那种消防云梯能够达到的高度也就是16、17层左右，一旦发生了一个火灾或者是其他灾难的话，我住的这个楼层根本就不能够第一时间得到一个救援。但是呢我真的是希望这种事情呢永远不要发生。真的是今天呢一下说了这么多啊，总之呢这个房子呢跟当初中介就是给我介绍的，除了那个采光确实还不错，其他的呢完全就是不一样啊。有些缺点呢我还可以接受的，但是风的这个噪音的这个问题我真的是无法忍受，每天真的是睡不好觉啊，感觉自己都快崩溃了，都快抑郁了。真的是非常后悔啊，当初冲动买了这个楼层。我呢现在就特别想卖掉，换一个低楼层去，像那种3楼4楼。但让我头疼的是现在的
房价又这么低，房子不好卖。如果卖的话呢，我装修的钱估计呢都要打水漂了，甚至呢会亏的更加的多啊。我也不知道现在到底该怎么办呢？大家觉得现在我应该把房子给卖了，然后换个低层去吗？不知道大家住这种高层有没有这种烦恼呢？也欢迎在评论区里面留言讨论。